Hello， 大家好，球离在德清一带，那又是10天时间了。今天是准备出发一个叫做南极落的地方，它是一个很小众的景点。走吧，跟着我一起去看看。在这边呢，修车是喷漆300元，换刹车500元，一共消费800元，住了4天。哦不，还有之前磨刹车150，950，这次共用了。不管了，车没问题，能够平安就好。出发吧！哎，又走到这条线来了。前2天就是在这个弯度这里，给我憋吸了2次、3次吧。这边的坡度实在是太大了。哇，刚刚一个大下坡，然后我没踩刹车呀，我挂了个1档，然后让它跑，结果它这好像是刹车冒烟了吧？刚刚我问维修的那个小哥，他说新刹车片上都有一层膜，然后可能我刚刚是踩了一下刹车，让它冒烟了。拿一泼水，好大的烟啊！哇哦，这是正常的吗？哇，不应该吧？这么长一段儿，而且我也没怎么踩刹车。自从上次他们跟我说少用刹车过后呢，我就把它开的手动挡1档、2档，然后让它自己跑。到中间的时候，突然一下子就跳到4档去了，然后速度非常快，我就踩了刹车，下来这个加油站，准备加油，然后它就直接变成了烧得很厉害的，然后就冒臭烟，臭气熏天。后面还是大长坡，我不知道等一会儿这个行不行啊？看一下这边这个，哇，我这是第一次给我的刹车浇水。这么久了，浇它的还有大烟冒，哇，我有点淡淡的担忧啊。跟修车小哥说了一下呢，他过来帮我看一下来了。小哥是来试一下，然后他说这个刹车片是陶瓷的，是吧？是陶瓷，高端陶瓷。问题没有。注意经过下陡坡路现在是我段。一直踩刹车是吧？是啊，直接多踩一下嘛。这边坡度都比较大。它陶瓷是有一点点，你说太臭了、太严重了，那就太离谱了，知道吧？您将在德威线上继续行驶时，现在呢，又跟着小哥返厂去把刹车片给打磨一下。哦，晚上应该能到维修吧。我平时如果说把它只调到 M 档，就说不踩刹车，它的那个重量好像承不起我的车吧？可以啊。那它为什么刚刚会跳档呢？下坡开个2档或者3档就可以了嘛。2档应该不会很快的，4档就快一点。是因为坡太陡了吗？那里坡特别陡，看到这样上去。是。你有时候坐在车上没感觉。我拿去买了点水果和菜回来，这边回来它就已经都弄好了。现在车呢是已经修好了，准备再次出发。小哥是给我送到加油站去，他的车放在那边的。你刚刚说这个车是怎么回事？那刹车盘有点不平。刹车盘有点不平。这声音还是很大呀。是啊。为什么呢？哪个能响？啊？你那边比较响吗？刚刚出去的时候是我这边响，这会儿好像是你那边在响。你的后面吧。
要不然你开我下面，你慢慢开，我在下面听一下。要多踩刹车是吧？哎呀，它是后轮响，它不会前轮响。后轮响啊？后轮响，我再听一下。左后轮。左后轮响。对，你要不要下去听一下？不是，那你应该要怎么处理？到时候拆下来看一下片或者打磨一下。那我到拉萨弄可以吗？可以，那没问题。行。你看嘛。那个不影响安全吧？没有。太响了，这声音。要不要回去给你拆？后轮啊？啊。那要弄好久啊？后轮是有点难拆的。又是换刹车片，又是折腾的，原来才是后轮胎的问题。现在呢，又拆后轮胎来看一下。好吧，这个后轮胎确实好难拆呀，还要一个一个螺丝全部拧完。小哥这边检查呢是说这后面也没事。哇哈哈，这么多灰。这边检查呢说也没啥事，就是可能灰掉在里面，摩擦的声音。折腾吧，折腾吧。现在是全部弄好出来试跑。有一点那边有一点点。那没有影响。好吧，拜拜。拜拜。现在呢是调试的差不多，虽然还有一点点异响，但他说关系不大，那就这样吧，走吧，接着出发。今天晚上得赶到。准备出发，赶到维全程西。95公里，大约需要2小时10分。走了，预又要计晚上走一遍。8点03分到达。又要大下坡一遍，真的是头疼啊。